作家 H 10年前与前妻首度同床共枕，隔天醒来发现伴侣竟人间蒸发，半夜搭计程车逃离。我记得我第一次带我前妻，已经大概几十年前的事情，回家睡觉的时候，就第一次发生亲密关系过夜嘛。当我醒过来之后，我发现我身边已经没有人了，就他连夜坐计程车赶回台北去了。我就很担心说，是不是因为第一次可能在床上的表现不是让人家很满意，所以后来我有点担心，打电话给他讲，然后他告诉我说，不好意思，真的呼声太大了，他没有办法睡觉。至于睡眠呼吸中止症，我发现我的记忆力衰退了，然后包括像是唱歌的声音，我的高音可能上不去了。那我就开始去爬文章，去想说我是哪里身体出了状况。后来我发现，好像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很密切的关系。那我很担心我的大脑，比如说氧气打不上去啊，然后可能容易退化、容易失智。我认为我的下半身可能就无法走下去，所以当天晚上我就爆发了严重的忧郁症。检测有3大类方式，包括影像、数据、内视镜检查，可帮助医师精准判断打呼的原因、塌陷位置，提供治疗建议。影像的话，主要就是呼吸道的电脑断层，头颅会拍一张侧颅的 X 光照片。数据的话呢，就以舌肌力、舌耐力会去做检测。内视镜会在我们的检查室里面，用舒眠麻醉的方式，让病人模拟睡觉的样子。打呼与体重、年纪、性别、咽喉或下巴结构有关。若打鼾超过60到70分贝，不仅影响枕边人，甚至伴随呼吸中止症、缺氧，恐影响心脑血管健康。标准治疗方式就是阳牙呼吸器、止鼾牙套或者手术，还有肌肉训练，甚至一些生活习惯的调整，都可以一部分帮助睡眠呼吸中止病人改善他的打呼跟睡眠的一个品质。那为什么选用双波长？因为它有2个波长。当我们在处理我们的黏膜，因为我们怕它出血嘛，所以如果你打下去可以切割又可以同时止血，它基本上对我们临床医师来说是比较简单的，手术的时间也可以缩短。作家 H 近期梅开2度，为避免伴侣消失旧事重演，接受双波长止鼾雷射手术，鼾声检测指数从91降到最低6，连浅眠怕吵的未婚妻都能一夜好眠。有那种朋友比较胖的，他也是为了要结婚，所以他去做了类似的传统手术。他说非常痛苦，他说鼻血流不停，就血流难止。关于这个双波长止鼾雷射，我好像只是躺在那边被麻醉，大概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之后起来，我感觉上是我没有做到任何的手术，但实际上它里面已经帮我切除了鼻息肉，包括软腭的部分，它都有帮我做过处理。我真心的建议大家不需要再去忍了，因为这个手术比起传统的手术来说，它便利很多。如果做一个手术可以让你的声音分贝小到这样子的一个比例，然后让枕边人可以安心的睡觉，我觉得是相当值得的。健康医疗网记者郑怡芬、林宗宪报道。